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空间。我们继续 SuperMemo 截图之理的学习。本节微课主要有2个部分，一是讲解截图之理的第2和第3个特点，二是对传统的增量阅读进行演示。截图之理的第2个特点属于学习和复习的范畴，也是 SuperMemo 的克星之一。对抗遗忘。SuperMemo 的复习机制将帮助我们有效地提高学习的速度。它的科学合理的复习安排，让我们延缓遗忘。SuperMemo 的增量学习能够对知识点进行最优整合，它为我们收集和编制知识加速。增量学习可以帮助我们统筹多个学习材料，避免顾此失彼。它帮助我们建构立体的知识体系。借助它的算法，让我们将不同的知识元素链接起来，形成模型，在实践中予以验证，从而优化当前的知识结构。导入 SuperMemo 的学习材料将成为我们知识体系的一部分。凭借 SuperMemo 强大的算法机制，我们的知识将永远保持鲜活。